如果你正好使用着这一台的路由器，然后想要扩大和扩充你的这个网络的覆盖范围的话呢，这时呢你就可以考虑入手这一台的。Hello， 大家好，我是阿 Ken， 欢迎回到阿 Ken TV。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话，记得现在立刻去订阅，然后还要开启那个小铃铛哦。那以后我有任何新的影片上传的时候呢，你们第一时间呢就可以收到通知啦。今天这支影片呢，最主要呢就是要来开箱我桌上的这两台路由器。是的，相隔1年后呢 ，D-Link 呢又再提供了2台的这个路由器给我开箱，它们分别是 X1860和这个 AX3000的型号。但今天这支影片呢，主要是要为大家介绍和开箱这一台的 AX3000 Merge 路由器。那为什么他们会寄上这一个 X1860给我呢？那是因为这一台 X1860呢是 exclusive for TM Unify user， 也就是说，如果你是 Unify 的用户，在签购这个配套的时候呢 ，Telecom 将会免费提供这一台的路由器给你。如果你正好使用着这一台的路由器，然后想要扩大和扩充你的这个网络的覆盖范围的话呢，这时呢你就可以考虑入手这一台的 AX3000，只需要一个简单的 click 就可以和你现有的 X1860做配对，打造一个更强大和更稳定的 Merge 上网环境。所以说，这个 X1860搭配 AX3000呢，有着1+1大于2的效果。我手上的这一台呢，就是 X1860，也就是 Unify 所提供给你的路由器。如果你发现你家的网络覆盖范围不理想，有许多的盲点，或者某些角落的信号比较弱，这时呢，你就可以考虑入手这一台的 AX3000，和它做搭配，来增强你的网络。这一台 AX3000呢，有几个要点。第一，它是属于这一个 Wi-Fi 6的机种，它拥有这个 MU-MIMO 和这个 OFDMA 的技术。那到底什么是 MU-MIMO 或者是 OFDMA 的技术呢？简单的来说呢，它是可以提高你的网络速度、容量和效率，让你拥有更快、更流畅的网络。无论是居家、办公、打游戏机也好，都可以顺畅无阻哦。而且呢，多个设备同时连接到这个网络呢，也不会降低你的这个连线的性能。它拥有5条高性能的天线，这天线的作用呢，是可以提供更强的 WiFi 信号和更强大的这一个覆盖范围。至于这个网络的安全性呢，我相信这是大家都会关心的事情哦。这一台的路由器呢，是属于 WPA3 加密系统的机种，也就是更强的加密算法。它呢可以防止你的密码被猜测或者是被攻击。总的来说呢，就是可以保护你的隐私，提供更安全和更可靠的这一个 WiFi 的连接方式。那么安装和配对呢，到底会不会很复杂或者是很麻烦呢？安装方面呢，其实真的是很简单，只需要一个 click 就可以进行配对。AX3000呢是可以以 Unify 所提供的这个 D-Link X1860或者是这个 X3060的 router 搭配使用的。它可以扩大和增强你的这个 WiFi 网络的覆盖范围。这组合呢，还可以大大的帮助你增强你的 WiFi 信号，无论是家里或者是办公室中使用呢，都可以让你获得更稳定和更快速的无线网络。所以整体来说呢，总结来说呢， D-Link AX3000呢是一款功能强大的无线路由器，可为多个设备呢提供快速可靠的 WiFi 信号，并且提供多种安全功能，保护您的这个网络和数据。如果你有
多个这个设备同时需要连接到这个 WiFi 网络的话，并希望获得更快、更可靠的这个 WiFi 信号，那么 D-Link 的这一台 AX3000呢，绝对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哦。最后，这支影片呢，主要是开箱 D-Link 和介绍 D-Link 的这一架 AX3000 Mesh 路由器。对于安装或这个配对的步骤呢，官网呢其实有很清楚的安装指南和影片有关的这个指南和影片呢放在下方，有需要的话呢，你们可以去查询。另外，如果你有兴趣想要购买的话，你们可以到他们的这个官方网站呢去查询，或者是呢到这个 Shopee 和这个 Lazada 去购买哦，因为他们在这个 Shopee 和 Lazada 呢也有他们的这一个 Official Store。OK， 所以呢，以上的这一些呢就是这一集的开箱内容啦。希望这一集的开箱内容呢可以提供你们一个可以参考的内容，然后呢可以帮助到你们了解更多关于这一台 AX3000的路由器。好啦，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了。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话呢，记得现在立刻去订阅，然后还要开启那个小铃铛哦。那以后有任何的这个影片更新的话呢，你们第一时间就可以收到通知啦。另外，如果你们想要给我一点鼓励，想要资助我的话呢，你们也可以给一个 Super Thanks 哦。OK， 所以呢，我们就下一期见啦。我是阿 Ken， 阿 Ken 是我，阿 Ken TV 在这里，拜拜喽。